召委选举呢，2月29号马上即将要登场了。不过这一回呢，来看看蓝绿白会怎样互相的合作，还是互相的竞争呢？国会下个战局即将马上登场，到底蓝绿各拿下几席的召委呢？来看一下呢，国民党团总召傅昆萁他说保持开放态度，团结监督。那另外呢，来看的是呢，书记长国民党的这个党团书记长洪孟凯则说，不把话语权让人，合作空间在议案，也就是说，他们要这个不见得想跟别人合作了，要把话语权牢牢要握在手中。那首席的副书记长林思明则说，党应该要坚持主体性。那当然，你看可以看得出来，现在蓝绿白各有不同的一个想法，蓝白合的态度，现在是不是呼之欲出了呢？那其实这一回来看的是呢，国民党呢不是在花莲举行立委的共识营吗？团结同心晚会哈，这回呢，其实这一次好，这个包含了张启成就说，虽然会有火花，但相信会有花莲共识。但看起来的确哈，这个不管如何，蓝营的态度跟绿营的态度，还有白营的态度，我们同步都一起来看看。先来看的是呢，民进党团的总召柯建铭，他说三党根本没有合作的必要性嘛，根本不用合作了哈。在这个总召方面、召委方面，来书记长庄瑞雄也说，没有人现在敢再跟民众党团来合作了哦。看起来蓝绿都没有想跟民众党来合作哟。好，其实呢，正副院长的选举啦，陈奎的实案报告啦，开日期的协商啦，很多人就认为了，民众党团是不是根本以小来博大？明明是少数，但是硬是想要把自己装成是关键的少数，要蓝绿来求他来合作，来作秀舞台炒声量呢？好，不过呢，只不过这个少数最后会不会被标康了？少数根本不是关键，蓝也不甩你，绿也不甩你，最后没人甩你。民众党呢，柯文哲忧虑会不会恐怕成真？少数的确是少数，但根本成不了关键。但无论如何，我们刚提到国民党的共识营已是花莲3天2夜，说要凝聚团结共识，要讨论召委人选跟后续的法案。那朱立伦他上午就说，讨论重点一定是要提出的这个32条优先法案，先带您一起来追踪。国民党立院党团24号移师花莲举行共识营，晚会朱立伦霸气说，这次经费通通党中央买单，因为他有这绝招。尽量吃，尽量喝，尽量住。因为我带了一张黑卡是属于我们立分主委的，所以就无限量的尽量刷。我是要叫别的江俊廷副秘书长来刷卡的，江俊廷副秘书长说他那个限度额度不行，那我就找到一张有黑卡的。3天2夜共识营，朱立伦幽默要大家放开心，但面对民众关心的法案，朱立伦说讨论重点一定是提出的32条优先法案，要凝聚大家共识，更呼吁8大委员会的运作，每位委员都要这样做。19号开始是各个委员会就要开始运作，有哪一些重要的法案一定要通过，这个是我们大家必须要在今天凝聚共识的。提醒各位委员，尤其是新的委员，要多去各个委员会去了解、去历练、去发言。29号将举行8个常设委员会的召委选举，有没有可能礼让民众党？民进党说党团要走自己的路，那国民党呢？在过去几次的党团协商里面，好像还没有建立起相关的默契，硬要就是在召委的选举上面做合作，那有可能会造成会不会有不同的意见？观察一下，说他们整个党团的动向，跟他们想要跟我们合作的一个诚意，合作的也不错。下个会期其实我觉得应该是可以考虑礼让，然后能够深化我们的合作。国民党立院党团书记长洪孟凯说，国民党当仁不让，但不代表不合作。如今蓝绿自提人选，能不能8个委员会各拿下1席召委？29号见分晓。记者江佑子、李璇花莲报道。好，另外还来关心的是，立法院29号举行8个常设委员会的召委的选举，对于呢国民党团跟民众党团是否要合作呢？告诉大家，现在蓝营里面分为2派，有人想合，有人不想合。那像是国民党团书记长的洪孟凯，他就是不合作那一派，他认为召委根本不需要礼让，而且呢可以适时采纳各个委员的意见来排议程。
我想我们公司就会讨论到包括招委以及后续的一些议案，我们都会经过党团大会。我想党团大会是我们党团最高的一个决策单位，那所以我们党团大会做出的决定，我们都绝对会一起遵守来去执行。但如果问我个人意见的话，我个人认为是当仁不让，因为各委员会其实都有不止一位委员表达说愿意承担招委的一个责任，那所以我们应该是要自己承担起来。再者，招委的部分没有礼让，不代表说我们不合作，相反的，我们反而是可以更能够跟在野的朋友来做良性的合作、良性的一个互动，包括说议案的设定，包括说后续排议程等等。所以我们还是强调招委，我个人的意见，招委应该是我们可以来承担，但是良性的合作跟互动，我们一定会持续努力往前推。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吃了2、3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